诸位法师，诸位同学，请坐。请看《净土大经科注》第176名，176名，第四行。中去点第五段，发菩提心为正因，念佛为助行。前面我们学习到，菩萨们虽然知道万法皆空，正如《般若经》上所说的，一切法无所有，毕竟空，不可得。但是他还认真在那里断烦恼，在那个地方学法门，虽然他有断、有修、有行、有证，而又不违背大三空三昧，这是不可思议的境界。你要问这里的什么道理，这个道理太深了。是自信，佛经上有个名词叫法而如是，一切法自自然然，它是这个样子。这个里面的理很深，不使九法界众生贫瘠他的意念能够明白的，能够了知的。这个事情就像大乘经上所说的，唯佛与佛方能究竟，即使等觉菩萨对于这桩事情也是模模糊糊，不十分清楚。可见呢，菩萨必须要把无始无明习气断干净。那断干净就是华严经上讲的妙觉如来，才能对于这个事实真相彻底了解。那么佛菩萨告诉我们，事实真相如是，我们不必着急。一定要守住如来的教诲，他说的是一点都不错，我们没有办法劣等。证得化身大事不难，原教初诸菩萨就证得。而无始无明习气断得干干净净，这很难。难在哪里呢？在这个地方
你不能用功，没法子啊，因为你已经在一切法里头不起心不动念了。诸位想想，不起心不动念还用什么功？你一用功就起心动念了，起心动念你就退转了。啊，所以在这个境界当中，古大德说无功用道。啊，什么念头都不能生。无始无明必须要等待足够的时间，它自然消失了。啊，好像一盆水，我们把它搅动了，现在让它停止下来，你不搅它就行了，你随它去。啊，过个十几二十分钟，它自然就静了。我们的心就像水一样，在十法界，在六道，在三途，叫大风大浪啊！啊，十法界是微风细浪，三善道是大浪。三卧道是巨浪啊，现在要把它平息，那个余波啊，让它真正不动了，就是时间，时间长了自然不动了啊。那么正道圆教初住菩萨需要多长的时间这个微细波动就停止了呢？佛在大经上告诉我，三大阿僧祇劫要这么长的时间。所以三大阿僧祇劫不是对普通人讲的，不是对我们说的，对化身菩萨讲。我们现在断烦恼开智慧是有方法啊，为什么有起心动念？那个是不起心不动念了啊。十宝庄严土，四十一位法身大士无功用道啊，啊，三个阿僧祇劫之后自然就没有了，就不动了啊，不动就不动就回归到零点了啊，我们佛法叫回归自性，自性就是常寂光啊。净土里面讲的四种净土啊，究竟圆满的常寂光土，常寂光土里头什么都没有啊，三种现象都没有，没有物质现象，没有精神现象，也没有自然现象啊，完全回归自性啊。这桩事情四时定向啊，圆教初住菩萨就知道，我们也可以说他发现了啊。虽然发现，他没有弃入。为什么没弃入呢？就是无始无明习气还在。无始无明就是起心动念，他确确实实做到不起心不动念，但是不起心不动念那种残余的习气不好断，断不掉啊。见思烦恼有习气，阿罗汉断见思烦恼，没断习气。
辟支佛把习气断了，啊，菩萨把分别断了，尘沙烦恼，分别的习气就是尘沙烦恼的习气没断。啊，再进一步把这个尘沙习气断掉了，他就成佛了，十法界里面的佛。起心动念没断，起心动念断了，他就是法身大士了，不住四圣法界的佛法界了，他离开了，他到一真法界去了。就是十宝庄严土。实际上从理上讲，四土啊是一二四四二一，从来没离开过的。啊，完全是我们的意念。真正是外面境界随着意念在变动。念头无量无边呐，世界无量无边呐，啊，这个世界刹那刹那都在那里变，啊，确确实实，它像一个波浪形状的，啊，不同的频率在震动，从来没有停止。啊，振动的频率高低缓急不相同啊，念念不相同啊，啊，所以佛才说，凡所有相，皆是虚妄。啊，它波动，它就产生现象。啊，这三种现象。构成了法界虚空界，啊，用科学家的名词就是宇宙，啊，宇宙万物，啊，全是波动里头出现的，出生无尽呐，这个道理我们想不通啊。为什么会有这种现象？我想了很长的时间，啊，忽然想到小时候玩万花筒，啊，万花筒很简单的，现在万花筒造得好，我们以前做小朋友玩的万花筒自己做的，啊，三片玻璃，里面放一点。不同颜色的碎纸，啊，转起来就看到图案变化，啊，转一天也看不到一个是，一两个是相同的，啊，我从这个道理逐渐体会到佛在经上所说的。啊，读到世尊跟弥勒菩萨的对话，这是菩萨出胎经上的这段经文，跟万花筒那个道理是一样的。啊，确实非常简单，但是演变成这么复杂。再复杂它都不是真的。啊，当处出生，当随处灭尽，佛这两句话说得好啊，像整个宇宙万事万物全是当处出生，就是那一念。
啊，科学家形容这桩事情，这个意念，他说凭空蹦出来了，没有理由蹦出来了，马上就消灭。那下面一个念头又蹦出来了，啊，生灭的速度非常快。啊，他说非常快，弥勒菩萨说了个数字，快到什么程度呢？一秒钟1600兆，真不可思议。这是事实真相，事实真相就是在我们眼前，从来没离开我们，我们没发现啊，这是我们心浮气躁啊，就在当下就不能发现。啊，佛菩萨慈悲，菩萨是化身菩萨。遇到有缘众生，有缘众生，哎，他听，听不懂，他也喜欢听。这都算是有缘人，机缘成熟了，他可以听，不反对，不排斥了。我们什么样根性，佛知道。啊，知道我们能听，能接受，不反对，他就说。啊，说了，我们明白了。我们知道有这么一桩事情，虽然不是自己境界，知道有这桩事情，这叫解悟，不是证悟。啊，觉悟对我们修学有好处，为什么呢？我们有方向，有目标了。我们知道佛说这个境界是他的境界，我也要证得这个境界。啊，如果我们不相信，不能接受，你永远不能证。啊，正得没有别的，要有耐心。啊，先要放下，妄想、分别、执着，统统放下。然后，心住在三空三昧，住在空，无愿无作。而修菩萨行，这是化身菩萨的事，这不是普通人呐！啊，你看，同样修持戒修定，啊，同样在修，化身菩萨跟十法界里的人不一样。设法界里面着相了啊，真有修了。化身菩萨虽然在修，他不着相啊，他知道能所不可得能修所修不可得能度所度不可得啊，虽不可得，每一天干得很起劲，虽干得很起劲，心地干干净净，一尘不染，坐而无坐，无坐而坐，这是佛菩萨境界，这是不思议的境界。啊，我们一般凡夫说无法理解。在这种情况之下，
那就说一句老实话，不如念佛。要不要去理解？不需要。能理解好，帮助你提升境界；不能理解不要紧，不知道也行。老实念佛，升到极乐世界就行了。阿弥陀佛的能量就可以加持你，这一加持，不但你理解了，你能契入。这个功德大了，那真正叫是第一等的福报啊！我们如果不求往生极乐世界，要想入如来的境界，真要无量劫，不是简单事情。修行过程当中进进退退，这绝对免不了。到极乐世界最大的好处，圆证三不退，这是阿弥陀佛帮助的。位不退，行不退，念不退，所以你成就快呀。虽然我们不能够住在三空三昧。我们把三空三昧换成阿弥陀佛，这个方法好啊！我们住在阿弥陀佛上，那就是说，心里头只有佛号，只有阿弥陀佛。这样呢，这个人是决定的生净土，生到极乐世界他就圆满了，好办法了。住三空三昧，那是明心见性的菩萨，不是普通人呐。在我们这个世间，像慧能大师这样的人行。那过去老师告诉我，慧能大师之前没有一个像慧能的，慧能大师之后到今天也没有出现第二个慧能。这就是说，那是难行道啊，不是易行道啊，那真的要天才啊，上上根人。我们自己不是这样的根性，学不来的。阿弥陀佛慈悲，告诉我们另外一个特别法门，下下根人也能够有上上根人的成就，这就是持名念佛法门。你这个法门多殊胜啊！这个法门难行，很容易修能不能成就的关键就在心，信心太难。我们要真正有足够的信心，真心有极乐世界，真心有阿弥陀佛。就像我们眼前的事情一样，如果承认我们眼前一切都是有，那我们就承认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跟我们现在境界一样，确实是有。欧耶大师在晚年
他有个别号叫西游道人。西是西方，西方真有啊，他用这个做他的别号。啊，表示西方真有极乐世界，真有阿弥陀佛。啊，他不再怀疑了，完全相信了。我们要有这个信心。心里头念念都有极乐世界，念念都有阿弥陀佛。这个人毕生无疑。啊，一生到极乐世界，问题就解决了。我们现在看念老的注解，云霄四等，以发菩提心为正因，念佛为助因，而我国善导灵芝与日本净宗住家则以持名为正行，法行为助行。这两个说的相反，到底哪个是正，哪个是助啊？说这些话的人都不是普通人，净宗的祖师大德啊。元晓是韩国人，在中国留学的，亲近善导大师。啊，个人的见解不一样。正与助，正中有助，助中有正。实际上很难分的。那么善导灵芝这是中国人，还有日本净宗的大德啊，以持名为正行，法行为助行。莲池大师在苏超里头把他合会了，合起来欢以持名为正行，复以持名为发菩提心，则双取两家了，而合会其意。诸位想想，发心他能不念佛吗？念佛的人能不发心吗？发心不念佛不能往生，念佛不发心也不能往生。一而二，二而一。啊，经从这个经是这部经。现在这一部《无量寿经》，它崇尚的是发菩提心一项专念，为本经之宗。这就是一部经，修学最高的指导原理原则，啊，称之为宗。啊，正是双取两家，佛。又设归名号，正与莲池大师之意相契。啊，契合莲池大师所说的意思。啊，发心，欧耶大师说的好啊，真正发心。求生净土，清净弥陀，
这个心就是无上菩提心。跟现代的科学家提倡的一心空无这个原理完全相同。啊，跟佛在《大小乘经》上都说的，智心一处，无事不办。佛一教经上说的，啊，《大乘经》上也有讲的，智心一处。啊，知是知止，叫知止而后有定呢。我们把心放在一个地方，无事不办。啊，心要散乱了，妄念多了，什么事都办不成。啊，念头聚成一个焦点。那个能量不可思议啊！科学家告诉我们，那个能量足以改变世界，但是我们地球有这么大的能量啊！如何置心一处，那是功夫。一般讲，那是很高深的禅定，不是一般人能做到的。可是我们变一变，我们把心放在阿弥陀佛上，这似乎就容易多了。那个效果绝不亚于智心一处的。啊，在我们想象当中，不但不亚于他，而且超过他，因为这句佛号功德不可思议。啊，我们把心置于阿弥陀佛这一处，得阿弥陀佛本愿为神加持，这个力量倍增呢，它怎么会不起作用？啊，对自己来说，我们曾经见过，曾经听说过，有许多得绝症的人，啊，医生放弃治疗，告诉他寿命只有两三个月，啊，他也不怕死。他也不求存活啊，他就老是念佛了，求生净土。念到两三个月没事，再去检查并没有了。这什么原因呢？不就是置心之处，置心于阿弥陀佛这一处啊？这是我们看到的，亲眼所见，亲耳所闻。我们看到的例子啊，这些人等于是现身说法，做出样子让我们看到了啊。三转法轮里头叫做正转，他给我们做证明，真有这种事啊！中国有，外国也有啊。科学家报告里举了好多例子。啊，得绝症，没有治疗，过于一个时期自然就好了。什么原因？心态。如果一怕死，那就完了，必死无疑。为什么怕死？他念死，念什么就现什么。那不怕死的不念死，不死这个字是忘掉了，病也忘掉了，死也忘掉了，心里只有阿弥陀佛。所以他就病就没有了。
啊，这就是至心一处无私不办的例子。它有道理，有方法。啊，关键呢，就是要极度的专注，不能分心，不能疑惑。啊，分心疑惑，效果就没有了。啊，一点都不怀疑。啊，极度的去专注，专注在阿弥陀佛上。问题真能解决。啊，阿弥陀佛这个名号，经上讲的注解讲得很清楚啊。那是十方三世一切诸佛如来的总名号，叫阿弥陀佛。啊，阿弥陀佛这一句是梵文音译过来的，翻成中国的一字的意思就很容易理解。阿翻成中国字是无，弥陀翻作量，佛翻作觉。你看，要用中国话是无量觉。啊，迷惑断尽了，就是无量觉啊。哪一尊佛不是无量觉呢？一切佛不总名号不就叫无量觉吗？啊，西方极乐世界，法藏菩萨修成佛了，他的名号就叫无量觉。我们念这句名号，念自己的无量觉，念一切诸佛如来的无量觉，自他是一，不是二啊。变法界、虚空界跟自己是一体。啊，这一体没有染污，这一体没有生灭。这一体没有去来，这一体无所不在，无时不在，无处不在，不生不灭了，就是真如，就是实相，就是本性。啊，中国老祖宗几千年前就告诉我们，本心本善啊，本心是佛，怎能是不善吗？啊，中国古老的教育，它的宗旨就是教人从不善的习性回归到本善啊，本心本善。这教育成功了切此八字，这八个字就是发菩提心一向专念，展智则为彻悟禅师之教啊。啊，彻悟禅师教给我们十六个字：真为生死发菩提心，以身心愿啊，身心身愿持佛名号啊，念阿弥陀佛了。乐之呢，则为偶益大师所唱的四个字：信、愿、持名。啊，悟彻禅师说十六个字，偶益大师说四个字，意思完全相同。
啊，这四个字是在《弥陀要解》里头说的。啊，《弥陀要解》以信愿持名为宗，这个宗就是净土宗修学最高的指导原理原则。三桩事情：信、愿、持名。啊，大师在要解里面给我们信呢讲了六个信。第一个信自己，这个太重要了。啊，信自己什么呢？信自己本来是佛。释迦牟尼佛在《华严经》上说的，一切众生本来是佛，我们要相信啊，相信自己本来是佛。相信是先作佛，啊，前面第一个相信是先是佛，现在我相信是先作佛，我现在发愿求生，念阿弥陀佛，往生极乐世界。到极乐世界去做佛去，这个信是真信呐。啊，中峰禅师讲得更好，我心就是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就是我心。更贴切了。这句句话都是真话了。啊，所以佛家讲信心是第一个是讲信自，第二个才是信他。跟宗教不一样。宗教里第一个要信神。第二个要相信神慈悲爱我，他会帮助我，跟佛法讲的不一样啊。啊，佛法里讲的真的自己跟一切诸佛菩萨是一不是二，这妙不可言。啊，那我们自己要认真想想，我们有没有这个信心？有信心就有成就。我们今天修行，念佛功夫不得力，不得力的根本原因就是我们信心有了问题。我们天天念。给功夫得力的人念没有两样啊，一字不差了。为什么他功夫得力，我功夫不得力？他具足了六种心：心自、心他。他就是阿弥陀佛，释迦如来。啊，决定不欺骗我们。信理、信事，啊，理事
今天量子力学家讲得非常清楚，跟佛讲的没两样。啊，近代这些量子力学家没学过佛，他们深入研究物质与精神，乃至于自然现象，啊，发现这些现象的奥秘，提出报告。这个报告居然跟大乘经上讲的一模一样。我们看到非常惊讶。啊，我们告诉他们，你们现在研究的成果，佛在大乘经上早就说过了，他们也觉得非常惊讶。啊，这理事我们不怀疑了，因果自然就相信了。啊，念佛是因，成佛是果，为什么意念？至心一处，那个心就是意念。我们意念集中在一点，事就成就了。啊，我们集中在一点，在阿弥陀佛这一点，我们就成就跟阿弥陀佛同样的成就。啊，并允，这也是弥陀要解上所说的，信愿持名为一经要旨。信愿为慧心，持名为行心。慧心是智慧在指导，不是盲修瞎练的。啊，慧心就是张家大师当年给我讲的看破，持名为行心，行心就是放下。看得破，放得下了，看破是明了了，不迷惑了，清清楚楚。啊，放下是放下一切万缘，专念阿弥陀佛，这叫信心。啊，我念阿弥陀佛，里面还有杂念渗透在里面，把这一句佛号破坏了，你的念不净、不清净、不纯，又夹杂，那就功夫不得力了。啊，念头要纯净，没有丝毫夹杂，除阿弥陀佛这一念之外，什么念头都。啊，念念跟阿弥陀佛相应，
而且念念加持遍法界虚空界，真是功德了，真是利益。啊，欧耶大师要解里讲的这些话好啊，印光大师佩服得五体投地，得胜与否全有信愿之由，有真心切愿，一念十念都能往生。啊，所以能不能往生呢？决定在心愿。对这个世界，对十方佛刹，没有丝毫留念。啊，像我们在外面旅行，住着旅馆一样，住几天就走了。啊，住在这办事，或者观光旅游，啊，看完了就走路了，没有留念了。娑婆世界十方刹土，是我们的旅站呢。客栈呢？极乐世界是我们的老家了，我们要回家去。阿弥陀佛是我们的父母啊，是我们的老师啊，我们要有这样的愿望。啊，品位高下呢，全有持名之深浅。啊，能不能往生是心愿，往生到极乐世界品位高下，那是念佛功夫的前身。这两句话说得好啊。我们功夫浅一点不怕，只要能往生，就像欧耶大师讲的，下下品往生，我就很满足了。何况你真干，真干肯定不是下下品，啊，总在下下品之上，努力去争取。心里头千万不要搞拉杂东西啊！这是什么？这是你在极乐世界不能提升品位啊！你应当放下。啊，弘法的人护放下容易，护法的人可不容易了。嗯，护法有很多拉杂事情在你面前，你不能不处理。那怎么样呢？虽然处理一切杂物，心心念着阿弥陀佛，不要让杂事杂念呢干扰你的弥陀心，你的心是弥陀啊！哎，别让这些拉杂干扰弥陀的心，就成功了。那个功德等于大三空三昧。问题是你真有没有真心？有真心，我相信阿弥陀佛加持你。如果还有一点私心在里头，阿弥陀佛就加不上了。你要知道，
你那一点私心才是你真正的障碍。外头人能不能障碍你？不能。外面善缘恶缘，顺境逆境都不能障碍。你一定要晓得，障碍你的是你自己。啊，所以你要知道，不能成功是你自作自受，与什么人都不相干。你要怪这个怪那个，你就大错特错。外缘如果能干涉，十方诸佛如来一个都不能成就。啊，这就说明了，一切外缘的时候，决定不能干扰你。啊，所以你一心想成就，你这一生就会成就。啊，不接受任何干扰。啊，顺境善缘，没有贪爱之心，不受干扰了。逆境恶缘，没有丝毫嗔恚心。啊，对一切人事物，只有一个感恩的心。啊，谢谢你。没有留念，像善财童子一样，念得利此啊。啊，怀念你，感恩你。这地方不留，走了。啊，礼是向你礼拜，辞是告别。啊，不接受。啊，这是我们真正要学习的。这行行为正修。啊，慧行为前导啊，行行为正修。啊，慧行是看破，行行是放下，放下真的是真修。大乘教里面佛告诉我们，放下，我们用华严经上所说的，好懂，放下执着，我什么都不执着了，你证阿罗汉果。成正觉，放下分别，不但执着着，分别心都没有了。啊，没有分别就一如了，就万法归一了，你就成菩萨。放下妄想，妄想就是起心动念，不起心不动念，你就成佛了。啊，法身大事了，不住十法界了，住十宝庄严土。净土经上说，你就成了阿惟越致菩萨。所以真心的就是放下了。我向张家大师请教，有没有什么方法让我们很快能契入佛境界？他把这方法就教给我了。看破帮助你放下，放下帮助你又看破。从初发心到如来地，就是这两个方法相辅相成。啊，哪一个排在第一的？每个人根性不相同。啊，有的人先放下又看破。有的人先看破再放下，
每个人不一样。我们一般讲知识分子，知识分子妄念比较多，应该先看破再放下。啊，有一些真正是老实人，他心地很善良，很淳朴，教他怎么做，他就怎么做，可以让他先放下，放下他就看破，啊，看破再帮助放下。这是成功的秘诀了。佛法从凡夫地一直到圆满佛果，就用的这个方法。啊，我修到这个境界，如果不放下，就不能往上提升。啊，像上高楼一样，放下一层，我就上第二层；放下二层，我就上第三层；放下第三层，我就要上第四层。我站到楼顶了，不放下不行了，啊，决定不可留恋。啊，再好的境界，你一定要知道，是虚妄的，不是真实的。啊，凡所有相，皆是虚妄。十宝庄严图也不是真实的。啊，也要放下，他才能真正回常寂光。他对十宝图还要有留念的话，他就入不了常寂光。知道有常寂光，他说不能弃入，放下就弃入了。十宝图的殊胜没法子说出来啊，发心身发心土啊，跟我们这个世界完全不一样。啊，人在这个境界里头，那就是无时无明习气。啊，这个境界就太不容易放下了。知道有常寂光，啊，不想去了，这点地挺舒服的，啊，挺自在快乐了，不想去啊。啊，住上三大僧期间，哎，想换换地方吧，放下吧，他就入常寂光了，就回归自性了。啊，所以无始无明习气真难断。幕后一句是比喻，如目足并蕴也。啊，把眼睛比喻慧心，把足比喻正心，你能看得清楚。你才不会走错路啊！啊，不会走入歧途。有身心发愿，即无上菩提。欧耶大师这一句话说得好。不认识字的人，不懂经教，没有学过经教，也没有听过经的人，你叫他念佛求生净土，他就相信，他真发愿，一天到晚佛号不断，
念上几年他真往生了，瑞相稀有。甚至于经都不会念，字也不认识，他怎么往生的？深信法缘，这就是无上菩提心。要接上这一句话了，印光大师是大大赞叹，他说：“法古人之为法，古人没有把这个事情讲得清楚。”所以对于很多老太婆、阿公、阿婆，不认识字的人念佛往生，不可思议。他不懂，没发菩提心呢。他是光一向专念，他有发菩提心，他没有，他怎么能往生？这一句话解释的好啊！真相信，真愿意去，这就是无上菩提心。那换一句话说，无上菩提心作用什么？无上菩提心就是让你真心发愿。那你已经真心发愿了，那不就是无上菩提心吗？欧耶大师这么一说的时候，我们完全了解了。随着心愿持名。这一点都不错。那么他注解的这个《弥陀经》序正宗流通三分都用心愿行来解释，序分里头讲心愿行，正宗分里头讲心愿行，流通分里头还讲心愿行。用信愿持名啊，真正成为一经的重要。不像其他的这些大德的时候，讲弥陀经正宗分里头讲信愿行，续跟流通没有啊，他三分都把它讲清楚了。获此心愿，地为净土之难了。那就是心愿之名。这是净土之难，就是净土的重要。由此而支持名号，乃为真心。你有真心，有切愿，你现在念佛号求生净土，这真心大本阿弥陀经。这个大本经就是王龙书居士的汇集本，它叫大阿弥陀经。业以发菩提愿为要，正于此同。可见信愿持名与发菩提心一向专念正是同旨啊，同一个方向，同一个目标啊。说不能不发心，发心要以正心，真心不是真心，你愿心发不起来。那要真心呢，最重要的条件是对极乐世界有认识。我们如何认识极乐世界，那就靠这部经典。
啊，这部经典里面告诉我们，我们先决的条件要相信自己。啊，相信释迦牟尼佛的两句话，是心是佛，是心作佛。你相信这两句话，你来学无量寿经，来听无量寿经，你会得受用。如果没有这两句话做底子，你学习这个经呢，你得的受用不大。啊，真正相信这两句话，或者相信今天科学家所讲的，一心空无，我们的意念专注这一点，小的利益可以治疗我们身心致命的疾病，能治好。啊，大的利益不说得太大，可能制止地球上一些灾难的发生，有这么大的能力。我们的意念呢？今天佛告诉我们这个意念，我们本来是佛，佛的智慧不要从别的地方说。释迦牟尼佛49年说出这一切经，佛讲经没有草稿啊，没有参考资料，什么都没有啊，那就随心所欲这么说出来啊，记录下来是这么好的文章啊。我们用科判来一整理就发现了啊，他的言语有章法结构啊，有层次，有条理，一点都不乱了，一流的文章啊。啊，从他的条理我们就能够说这个想到，他的思维，他高度的智慧，这不是一般人能够做得到的。啊，这是什么？这自信里的本有的智慧，不是学来的。啊，开悟之后，何其自信，本自具足，具足什么？具足无量智慧，无量德能，无量才艺，无量相好，一切都是无量的，圆满的。究竟这自信本来去做的。那么明心见性就比什么都重要了。只要见性，一切就圆满了。啊，佛陀的教育见性。佛教传到中国来之后，儒家也讲信心。嗯，在教学里头也重视悟性。儒家讲，道家也讲，这就是汤恩比所说的古时候的中国人心量很大，能够包容异族文化，就是指的佛教，佛教从印度传过来的。
啊，能够包容他。而佛教的文化呢，又帮助了中国本土文化，把中国本土文化大幅度的提升，相辅相成啊，是外国人讲的。啊，我们明白这个道理，就应当以非常客观的态度去看待不同的文化，认真学习，辅助我们自己的文化，让自己的文化更丰富，啊，更广大，啊，所以不必拒绝。啊，要提升就得要多学习，啊，我们有好处，别人也有好处，啊，说我们有糟粕，别人也有糟粕，去其糟粕，取其精华，我们东西才能够发扬光大，真正做到博大精深呐，啊，排斥，那就大错特错了。啊，那么现在科技发达，交通便捷，啊，资讯畅通，互相学习就变成十分重要。啊，知道自己不知道别人不行啊，知道别人不知道自己也不行啊。啊，必须是知己知彼，认真去学习。啊，我们才会有真正成就。不但是无量寿经跟小本经同一个宗旨，其实我们细心去观察，大小乘经典宗门教下，就像张家大师所说的，无一不是看破放下。啊，可见性命持名与发菩提心一向专念正是同旨。学习任何一门东西，有心有愿，啊，性是事出世间一切法的大根大本，啊，自性里面的能最基础的、最底层的就是性德。啊，一切法都从性德里头成就的，没有性，什么成就都没有。所以，性为道源功德母啊，长养一切诸善根，这佛说的，不信就没办法。你有多大的成就，就看你有多大的信心。啊，信心跟你的成就决定成正比例。啊，欧益大师以信愿持名为小本之宗，大小两本宗旨应通啊。故今曰发菩提心一向专念为大本之宗，
正是尊奉藕益大师之推教也。啊，跟藕益大师在《弥陀经要解》里面所判的宗旨完全相同。啊，我们再看下面第六段，观经发三种心往生，这三种心：至诚心、身心、回向发愿心。啊，这是观经上讲的菩提心。我们看念老的注解，又观经云：欲生彼国者，当修三福。啊，三福这个地方引用第三，前面还有两条。啊，这个净业三福啊，大家都很熟啊。那是十方三世一切诸佛如来教化众生的总纲领、总原则，无论你修哪一个法门，这三条必须具备。如果不具备，你就不能成就。啊，这个话都是佛说的，在观经上讲的。三福第一个，孝养父母，奉事师长，慈心不杀，修十善业，这第一条。今天身教难，太难，难在哪里呢？难在现在人不孝、不敬、不孝父母、不敬师长，这就难了。那为什么呢？没有孝敬，圣学他听不进去，他听不懂。所以这两句话，根之根，本之本，古今中外，世出世间，大圣大贤诸佛菩萨，哪一个是不孝父母的？哪一个是不敬老师的？没有啊，你找不到一个啊。在这个世间真正有成就的，肯定是孝子，肯定是尊师，尊师重道啊。啊，这就是印祖所说的一分沉浸得一分利，十分沉浸得十分利。啊，沉浸什么？就是孝亲尊师。啊，那么现在乘船圣教找一个学生，条件是什么呢？就这两个字：孝敬。没有这两个字就不能学，无法教。
千万人当中难找到一个。现在人崇尚科学，科学里面第一个条件就是怀疑。小朋友从小就学会了，你叫他孝顺父母，他问我为什么要孝顺？我为什么这个尊重老师？我为什么尊重他？这个麻烦可大了啊！所以中国古时候的教育啊，这都是唐恩明说的，这是一个很有了不起的人，研究世界文化史，啊，他说中却在全世界。所有族群当中，只有中国人最懂得教育。真的，中国人有教育的智慧，有教育的方法，有教育的经验，有教育的成效。啊，中国人教育从什么时候开始？从母亲怀孕时候开始，胎教，始于胎教。啊，扎根教育是从出生到3岁，这1000天，啊，因为婴儿，是叫教儿。婴孩呀、啊，中国人讲的，教父出来啊，娶太太，你教你太太的时候，一进门就要叫他啊，教儿子的时候是婴孩生下来的时候啊，他眼睛张开了，他就会看，他耳朵就会听，他就在那里学习，在那里观摩。啊，这1000天看了1000天，印象非常深刻。所以《弟子规》不是教小孩念的，现在都搞错了。《弟子规》是父母在家里做出来让婴孩看的。啊，他怎样自己在家里对待我的字，父母兄弟姐妹做出来让这个婴儿看。啊，所以他看上3年。根深蒂固，他全学会了。啊，他不知道什么原因，但是他做到了，他全学会了。啊，《弟子规》是怎么教的？啊，所以在婴孩面前，父母任何大人都要规规矩矩的，都要守礼。那为什么他在学习？你不能有坏样子给他看，他看到的、听到的、接触到的全是正面的，绝对没有负面的。啊，这样教出来的。啊，到6、7岁上学了，老师再把为什么要孝顺父母讲给他听。哦，明白了，一生都不会改变。啊，在家里面说，父母跟他讲，为什么要尊师重道？这叫易子而教啊！啊，父母不好意思叫儿女，你要孝顺我。他问你为什么孝顺你啊？啊，你还跟他去辩论，哪有这种事情呢？啊，所以老师教。叫嚣
啊，实际上他已经做到了，他已经看到他父母孝顺他的祖父，他看到了。啊，老师再把道理讲清楚，你都能做到，为什么人都说详细给你讲解，明白了。啊，这扎根教育啊，3岁以后来不及了。已经学坏了，你就知道现在教学多难啊！现在教学谁在教呢？你们大家知不知道？谁掌管教育的大权？你们都不知道，我知道。这个人来找过我。谁呀？魔王破训，我这里供应他的牌位啊！他附体来找我啊，来责备我，没有跟他商量，就侵犯他的道场。我说没有啊，我们一生讲经规规矩矩，从来没有侵犯过任何人道场。他从没有侵犯。我说你道场在哪里？网络电视是他道场。哦，那我就明白了，我们确实没跟他商量，我们也搞了个卫星电视台，要搞了个网络啊，所以我说我明白了，对不起你啊，请你原谅啊，我供你的牌位，希望你也来听经啊，既然你掌管的教育，希望能把小朋友是敌人教好，别把他教坏呀！啊，你主持的这个教育是负面的，不是正面的。啊，我说，请你跟我们一起来学佛，希望把你的教学能改变，内容改变一下。啊，不要再搞这些杀盗淫。啊，不要再言这些不孝不忠不仁不义啊，把人全教坏了现在小孩眼睛一张开就看到电视，他就在学习了。稍微长大啊，国内情形我不了解，我当年住在美国，美国小学一年级就用电脑了，他就在电脑里面接受一些游戏，哦，那些打斗的这些游戏都能学会了。在今天教学，媒体在主持，媒体的幕后是魔王剥削。啊，所以使这个教学就是感到非常困难，障碍重重啊！啊，我们今天用了这些科学工具，我们用网络大概有20年了，啊，我们用卫星。9年了，啊，这是佛家所谓的佛度有缘人，啊，他愿意打开频道来收看，这有缘的，啊，那不愿意收看，那就没有缘的，哪些人收看，我们不知道，佛法讲度一个算一个啊，不必想的要度多少人，那是妄想，那是错误的啊，一个有缘度一个，两个有缘度两个，这是我们可以做得到的啊，普度众生不是我们的事情，我们没有这个权利。
那是谁的事情？媒体主持人、国家领导人，他们有权的。啊，国家领导人要争取选票，那要听群众的意思，群众喜欢看什么节目？啊，你就得给他，你惹得他不高兴，他不投你的票，不选你了。所以他自己也做不了主。啊，去想想还是从前君主时代好，这皇上说了就算。啊，不需要征得大家同意。啊，皇上都有智慧，懂得保护人民清净心，他懂得保护人民善良的心。啊，所以他颁布的教法都合情合理。啊，那当然违背了现在民主一些概念。啊，民主是什么呢？言论自由、出版自由，这些自由麻烦大了，邪知邪见全出来了。啊，让大家一般人没有能力辨别邪正，这就是愚痴。没有能力辨别是非，没有能力辨别善恶，整个社会混乱了，就今天的现象。为什么最近这半个世纪跟前面半个世纪差距太大太大？什么原因？这半个世纪发明了卫星电视，发明了网际网络，很短的时间，三五年时间就把人全教坏了。啊，原因在此地。那么大家现在讲灾难，灾难是什么？应该上天有正神啊，要把魔王教坏了这些东西统统收回去，那收回去就是科技文明全毁掉了啊。头一个，电没有了，瓦斯没有了啊，自来水没有了，这些科学技术统统等于零了，可不可能？很可能。科学家提出警告，怕的是什么？就在明年。啊，银河对齐，银河系核心这个黑洞，引力非常大。引发太阳风暴，那太阳风暴就会引发地球上的灾难。啊，最怕的是引发地球上一些超级火山爆发。啊，现在知道有十几二十个超级火山，像美国黄石公园一样。这个火山爆发估计会引发1000米的海啸。
啊，今年在日本3月11号那个海啸10米，如果是1000米，还得了吗？不得了啊！啊，这个海浪冲到这个大陆的岸边，啊，也有人提醒我，距离海岸直线200公里的地方都是有危险地区。200公里以后，这个浪花不会进来，就是它的浪的时候可以冲进大陆，直径200公里。这个多可怕！是科技文明全毁了。啊，人类要过到原始生活了，完全靠手工了。啊，有没有办法拯救呢？有，不是没办法。我们念头转变过来就拯救了。啊，不要跟这些人走，端正心念。啊，现在的人心贪嗔痴慢疑，这现在人心坏了。啊，现在人情绪怨恨恼怒烦，现在人所造的杀盗淫妄。没有人能管得了啊！道德没有了，伦理没有了，因果没有了，那法律也管不了了。那像帝王那种权威没有了。真叫无法无天呢！啊，所以感召来这么一个灾难。啊，有很多人来告诉我，灾难确实可以化解。连美国布莱登都说得很好，说得很清楚。只要地球上的居民。他说了三句话。第一句，弃恶扬善，就是佛教里面讲的断恶修善。第二句，改邪归正。第三句，端正心念。啊，地球上灾难可以化解。啊，未来的地球会更好。但是谁肯听他的话？啊，布莱登在美国那个2012那个电影片里面出现4次，大概每一次只是2秒钟的时间吧。两分钟的时间，出现过4次。这是个科学家了，研究心理就是意念，啊，这新型科学，研究量子。所以讲到孝敬这2个字，怎么办？没有这个东西，圣教虽然有，无法起入，你进不了门。
啊，证明的方法，难得古人都替我们想到了。我们明了的人要感恩呐，清朝末年、民国初年，啊，那一些古大德，今天的话是专家学者，从《四库全书》里头截取精华，变成一本《国学之要》。那就是中国传统文化的入门门径，你从这部书学起，你对于中国传统几千年前你才有认识，你才会产生感情，你会热爱它，你知道怎样去学习啊。唐太宗第一部群书之要，那是治国平天下的学问，那里面的内容从修身讲起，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啊，这是中国几千年智慧的结晶啊，对今天的世界非常管用。啊，现在迫切需要的就是把它翻成外国文字，对全世界流通。啊，分量太大，翻译不容易。啊，集合许多人，这智思人人热心在做这工作。啊，字要注音。要解释名词术语，还要翻成白话文。啊，原书我们印了10000套了，书不会折掉了，我们就怕失传。啊，分送在世界许多地方。啊，但是要有人去读。啊，我们全心全力帮助人来读这个书，就是做注音注解，翻成白话文，翻成外国文，做这个工作。啊，群书之要，第一本。啊，我们把它分成10本，综合性的，没有按照次第。啊，先在全书里头选360句，啊，对现前社会迫切需要的，先翻译。啊，360句，第一次印出来了，接着我们再做第二次，总共做10次，10次就是全书的都翻完了，1年出一次。啊，这种小册子大家很欢喜，太多了，分量太大了，他读的兴趣没有了，一看到那么多不想读。啊，所以小册子1年1次，10年圆满。啊，英文本第一册，啊，360第一册，今年年底可以出书。啊，然后我们希望这些老师们，这些研究的同学，个个都能讲，把它讲清楚，讲透彻。
啊，然后我们把它放在卫星电视，放在网际网络，就能向全世界流通。啊，大家一起来学习，建立共识，六合里头见合同解，戒合同修。啊，这两个是根本的。希望借由这个教诲，啊，再加上宗教教育，来端正心念，啊，改邪归正，断恶修善，不但救自己，救了家庭，救了社会，救了国家，也救了全世界。啊，我们要修大乘，无论做什么好事，心地清净，一尘不染。啊，一定要学三轮体空。啊，每天的工作，精进不懈。啊，心地干净，一无所有，这叫自在。啊，所以这是个非常严重迫切的大问题，就是如何叫人知道孝亲尊师的重要性。现在没有人知道。啊，敬业三福这两句实际上就是弟子规。落实弟子规，孝亲尊师就做到了。落实感应篇，慈心不杀做到了。后头修持善业。所以佛法没有前面这三句，佛法就没有根了。就学佛学的不像样子。没有达到像古人所说的学佛的一种效果，什么原因？没根。啊，你读经、研究经教、听经，很多把意思都解去曲解了。啊，是你自己的见解，不是如来真实意。这麻烦在这里。你看，这是第一个根，第一个根扎了之后，才有第二个。啊，第二从第一个里生出来的。啊，第二个只有三句：受持三规，居足中戒，不犯威仪。就三句，这小乘呢？小乘从第一个根来的，盖房子，第一是第一层呢，这是第二层。啊，再往上去第三层，这第三，发菩提心，深信因果，读诵大乘劝进行者。你讲得多清楚！啊，我们如果前面两层都没了，学大乘，不会成就的。啊，大乘里面最特殊的就是净土。但净土要信要愿，还是要孝亲尊师。没有孝亲尊师，不能往生。所以这是千万千万不能疏忽的。啊，今天时间到了，我们也学习到此地。